我的老婆某一天，从资讯上知道了有位妈祖住在一个小村庄，这位妈祖还没有自己的庙居住，供众人朝拜，于是我的老婆说想去妈祖那边尽一点心力。我们就是这样开始接触山边妈祖，妈祖对我们也是非常的照顾，感念山边妈祖的慈悲，老婆说要尽绵薄之力，参与山边妈祖建新宫，特制500顶山边妈祖，开机赵王爷纪念帽，现已完工了，本周末将送至山边妈祖宫交由执事人员，希望抛砖引玉，借此纪念帽能为山边妈祖建宫募得更多资金。